天晚上由后学来学习导读，请大家记得把我们的手机或电脑关静音。恭诵济公活佛救苦真经，济世群生早三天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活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开销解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八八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。德泽群生得光辉，东来子继载，普渡三朝开妙玄。应身下凡知天然，中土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羊逢运道现存，金红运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阳。万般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顶关照。无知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羊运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暂自于止离苦轮。26十手一，武器桃园一骑飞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。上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世醒世归依安。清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知，觉至中庸病。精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台，但智慧朗朗。理身行道内外公，理正事明天下通。五经谁无错，过误但改入善科。科成过后苦海淘，士农及公谷，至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经虔诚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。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精明神经身不颠。万病解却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是安宁。福禄田园亨利贞，纵使佛经福慧增双增长。纵使佛经子孙得安宁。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。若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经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灵，了却人生生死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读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却除邪魔，永消灭。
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。老幼康安延寿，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10叩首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恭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，济世群生早3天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佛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天。真经应运出，开销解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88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。德泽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彩，普渡三朝开妙玄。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羊逢运道现存，青红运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阳。万般咸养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静观照。无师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羊运。佛经说破朦胧云，善智愚子离苦轮。26首一，五季朝元一季飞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。上六金身造世间，一人醒世归依安。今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知，觉至中庸病。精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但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功。理政事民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？过误但改入善科，科成过后苦海淘。至农及公谷，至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今晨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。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精明神经身不颠。万病却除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，解除福慧是安宁。福禄前缘亨利贞，众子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。众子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。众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。众得真经文，永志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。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宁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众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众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
确保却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，老幼康安，寿延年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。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10叩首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经，灵宝吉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山胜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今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县，周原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源古册在中央，老母上下通天教，无影山前对合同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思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只得西来白杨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上下撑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尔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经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经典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智慧菩萨救众生，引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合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祝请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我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传到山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地下生，周服难言归正宗，来往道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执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执念1遍神通大，执念2遍得超生，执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10叩，1叩，再叩，3叩，4叩，5叩，6叩，7叩，8叩，9叩，10叩首。回向文：弟子姓氏姓女，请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氏陈美香，赵朝明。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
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回向于黄美玉前贤，回向于黄美玉前贤，恳叩祈求，恳叩祈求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愿黄美玉前贤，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回归老母怀抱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莲开便见慈尊容，其德不退无上道，再随菩萨下言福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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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感谢各位浅显慈悲，今天后学学习到这边，祝大家有个美好夜晚，晚安。谢谢美香处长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浅显大德一起诵经回向，晚安。晚安，很优秀，浅显晚安。徐讲师晚安，感恩感恩，后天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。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杨前贤晚安，王前贤晚安，王前贤晚安。